Hello, good morning, good afternoon, and good evening to our magicians around the world, and also greetings to the crypto followers on this lovely planet. Okay, today is 27th of July, and as usual, we provide the transparency and progress about our projects through an AMA. And as usual, we have this July AMA with our CEO, Mr. Owen Tao. All right. So today we have a total of 9 questions, and these are coming from our magicians and selected by us that represent the most curious part and most inspiring part of the questions out of 130 something questions for tonight. And this number is quite encouraging. So without further ado, I would like to start with the first question. And as usual, we will have this AMA in Mandarin so that our CEO will be able to convey more messages so that you will have a better understanding about the question and also about the answer. All right. So now we switch to Mandarin. 陶总好，OK，咱们就先从 Hello，第一条问题开始。那这一条问题是关于就是身份方面的。那这条问题是来自 Rosing 2150J，OK，这个问题是这样的哈，就是 Matrix AI Network 怎么样处理身份被盗或者是一些欺诈的这个行为？那我们怎么样能够用到就是AI 人工智能去提升这一方面这个保护措施，尤其是针对咱们的这个生态体系。好，麻烦陶总去说一下回答一下 Rosing 2150J 他的这个问题。好，陶总。好的，目前，目前其实就是我们这个就是数字领域发展到现在，其实还是一个比较早期的阶段。其实大家可以看到，目前大部分的这种数字领域的这种身份的盗窃或者是欺诈的这种行为，其实更多的是因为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去中心化的这个世界中所用的账户，比如说我们的钱包。它的这个安全体系是一个非常单一的安全体系。比如说，我们用一个私钥，对吧？或者是我们用一个 KSDAO 加密码，或者是用助记词，我们就可以去访问这个钱包的全部的资产以及权限。对，这个是就是去中心化到极致，以及这个个人用户的个人信息隐私做到极致，目前的这样一个状态，我们完整的去保护了用户的这个身份信息，但是代价呢，其实就是会造成我们的资产在这种层面上的这种不安全性，就是一旦我们的比如说电脑中毒，或者是我点了一个钓鱼的网站。那我的这个私钥或者这些信息就很容易丢失，从而导致我们的这个，就是导致我们的这个，资产有相应的一些损失吧。所以我们认为就是包括现在的 Web3的发展方向，也就是从以前最单一的这种钱包的方式，其实现在逐渐的走向这个去中心化身份，也就是 DID 的这样一个方式。大家 DID 的方式呢，其实更多的是一方面是为了这个元宇宙和 Web3的发展。另外一方面呢，其实是希望能将这个去中心化的世界跟现实世界有更多的关联，从而能就是更有效的为这个去中心化的世界注入更多的信息以及资产。对，但是 DID 发展到现在，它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如果是在未来使用 DID 的话，其实我们的相应的一些安全性会比以前有一个呃更高的一个保护，因为它的从以前的一个很单一的一个加密这个信息保护方式的话，变成一个可能维度会更多一些的方式。对，这个是我们也在努力推进的方向，我们也希望在未来我们在 DID 领域可以有一些贡献。那么我们 Matrix 的特点呢，其实是人工智能。那我们在这里头，其实我们所推进的方向和我们认为对的方向是，我们是更多的希望是可以把个人的这个生物信息引入进来，作为用户的 DID，包括他资产加密的一个维度。我们选择这个方向呢，其实是有一些我们的考量的。如果我们单纯的是用用户的这个社会信息来作为这个用户现实世界中的一个信息认证的话，
它其实是有些问题的。第一个，它使用起来并不见得那么便利；第二个，社会信息也是很容易丢失的。所以呢，我们考虑到说，我们是不是可以用用户的他一些唯一性的生物信息来作为用户 DID 的这样的一些呃加密通证的这样一些认证手段。这样的话，第一个，对吧？我的个人生物信息跟我是永远绑定的，就是我不论我走到哪里，它也不会遗失。这样的话是非常方便的。第二的话，它有很高的安全性。所以呢，我们是希望用这个生物信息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现在推进的其实有2个层面。其实第一个，其实很早以前已经跟社区演示过了，我们是做了一个手指静脉扫描的方式，它嗯嗯比指纹的这个安全程度要高很多。，Yeah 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目前在尝试的一个方式，就是我们也希望把人的脑电波作为我们 DID 认证的一部分。Yeah 对，这是我们目前在做的一些工作。但未来我们的这个真正的产品呢，可能会是这2种生物信息的一种结合，也可能是某一种生物信息加上用户他自己独有的一些，比如说密码的这样一种结合，来达到一个，既能让用户他有一个更安全完善的一个认证和资产管理的方式，同时又让用户避免一些，不是很方便的烦恼，同时这个信息对于他来说也是唯一并且是便携的。对，这是我们目前就是基于我们的一些技术特性在做的一些事情。嗯。欧文他的这个回答非常全面。那刚才欧文也就是透露了一点，就是朝着这个身份保护或者是防欺诈这个维度呢，我们其实在脑神经方面已经开始会有一个 demo，那大家敬请期待这个 demo 怎么用脑波去做一个验证，去登录这个他的这个钱包的这个视频的一个演示，那大家期待很快就会推出。OK，那所以其实我们 Matrix 也看到这个问题，然后也已经有相应的这个解决方案。那解决方案目前有2个，一个就是手指静脉，那另外一个就是一个脑波，通过这个生物信息的方式去解决。那这个从全球的这个角度来说，它都是一个比较有创新性的这个思维，还有就是眼见在那里。那然后从这个技术开发的角度来说，那你们大家也可以从我们的演示里面去看到，它是真正的行得通做得出来那这是第一条问题。那接着说第2条问题是什么呢？他的这条问题是来自加山899那这个问题也是比较有这个趣味的问题，是关于就是实物的这个资产 （real world asset）。现在是大家都提倡就是怎么样对这些实物的资产进行就是tokenization。那咱们 Matrix AI Level 怎么能够对这一方面的就是这个所有权以及交易去做一些贡献呢？Owen，麻烦交给你。对，这个其实呢，就是你提到这个，其实我们在这个我们 Matrix 2.0，这是我们2.0部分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其实就是，将用户的这些数字的这些东西变成真正的资产，这是我们一直在做的东西。其实这个东西它其实包含2方面的内容，第一个是把现实的资产把它数字化，第二部分呢，其实就是把我们的个人数据把它们变成资产。就是一个是资产数据化、数字化，一个是数据资产化。对，这是2方面的内容。对于第一种形式，就是把现实的世界的资产把它数字化，其实有一些目前比较成熟的技术，其实都是采用这个物联网的技术。那对于我们来说，其实稍微特殊一些的话，其实我们是有一些这个数字孪生的技术，就基于人工智能的。但是数字孪生呢，它其实更多的并不是说把现实的资产变成数字，而是把在现实的资产中去取得更多的数据，之后再把这些数据变成资产，其实是对现实的这些资产给它了有一个更多的一个资产和价值层面的挖掘。那么包括这个就是现实资产变成数字之后，以及我们自己所有的数据，那么其实在我们 Matrix 网络中，其实我们目前做的事情包括这样几块儿。第一块儿呢，那么当然是用区块链来对这些资产进行一个
所有权的认证，也就是确权。对，那我确权哪些数据或者这种数字资产属于谁？那么之后呢，我们采用在我们主网上的这个分布式存储来对这些资产进行存储。然后第三个呢，就是我们采用了一个分布式计算的方式，嗯将这些资产的这个所谓的使用权和所有权进行分离。也就是说，用户他可以用我的这些资产去进行，比如说我的个人数据去进行各种各样的计算，包括 training 它的 model。对，但是呢，我的数据并不会泄露给他，因为我的数据是在很多个终端上去来进行分布式计算的，所以每个终端只拿到我数据的一部分。我们用这样一种方式呢，让这个首先我们已经把数据它们变成了资产，然后之后呢，我们又希望用这种方式来保护每个人的资产的安全。那嗯么另外一块儿呢，其实我认为也是比较重要的，其实跟我之前第一个问题回答的其实是有很大关联的。就是我们需要把用户他在现实世界中的身份与虚拟世界中去进行一个关联，这其实就是一个 DID 的技术。那我嗯们目前嗯嗯在推进的，刚才我也提到了，我们希望是通过生物信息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包括我们每个人的手指静脉的这个信息，或者是我们脑电波的数据，我们希望把这个东西作为用户在这个去中心化世界中的一个唯一的标识，嗯从而实现这个我们每个人跟现实世界中的关联。那么也自然可以把现实中的一些资产或者一些我在现实中独有的一些东西跟虚拟世界关联起来。对，这是我嗯们已经做了的和我们未来打算做的一些事情。嗯嗯嗯。那这个无独有偶，现在一个热门的话题是针对这个眼睛的虹膜在收集一些数据。那他们也在进行一些生物信息方面的工作。那很庆幸有这样的这个项目这个一起在生物信息跟区块链方面去做一些贡献这样子。那最近就是这个项目也在香港进行收集虹膜数据的这个工作。啊、对。据说大概要2分钟的时间去扫描，2分钟的时间去扫描他的这个眼睛。那你需要站在那里一动不动。那我们的这个技术，那可能在这个时间方面会稍微短一点，但是它也是一个收集的过程。那这个具体的这个演示就请大家留待我们发布的时候去进行一个观赏。好，OK，好的，谢谢陶总。另外第三个问题就是来自 Rap 71。那这个问题是关于咱们 Matrix AI Lab 咱们整个团队或者是总体的一个智慧或者经验，怎么样去让这些人凝聚起来，去最终实现咱们的这个目的的或者陶总介绍一下咱们整个团队的这个背景哈。好的，就是其实很多我们团队的信息在官网上也是可以看到的。其实就我们目前在做的事情来说的话，其实我们的团队目前已经就是核心的是两个方向。第一个方向当然就是人工智能了。那么我们的首席科学家是Steven Deng，就是那个邓亚东老师。那么他是清华大学的这个人工智能方面的副教授。那么我们的这个核心人工智能的团队呢，大部分也是来自于他的就是最精英的这个从他手下毕业的这种硕士和博士。咱们的人工智能团队呢，其实在过去其实有很多骄人的战绩，包括我们基本上每年都会参加各种各样的这个世界的人工智能大赛。从这个 Matrix 立项到现在的话，我们已经在8次这个国际的 AI 竞赛中拿过第一名了。比如说像17年的这个Pascal，还有17年微软的这个 Coco 比赛，包括像20年的这个 Activity Night 的行为识别和时空定位这些比赛，我们都拿到了第一名。对，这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人工智能团队。那么他们第一负责我们的项目的很多关于人工智能的方面的东西，包括这个，比如说我们现在的 Morpheus，对，包括我们的这个像我们目前在 Manus 上面这些基础的这些人工智能的产品与服务，都是我们人工智能团队来提供的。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3.0，我们开始就是来做这个脑机接口方面的相关的一些，脑神经科学方面的一些工作。那我们脑神经科学，我们
并不完全是自己团队了，我们找了一个非常强大的合作伙伴，那么就是Neural Matrix，它基本上在这个中国地区是对标这个 Musk 的这个 Neuralink 的，它嗯独有的这些芯片技术，在目前全世界方面也都是非常领先的。对，那嗯么它主要的这个项目的特点主要是针对于这个侵入式的。目前我们也在合作，在这个非侵入式方面做很多的这种探索与合作。对，嗯所以是这两个团队目前是我们Matrix 2.0以及3.0未来的一段时间的一个最核心的一些基础，来嗯保证我嗯嗯们整个的这个技术的领先性，以及我们一嗯些天马行空的一些想象的一些实现。对。呀，很好。那这个其实这样的一个星级的这个团队从这个很多的这个区块项目来说，都是非常少的，凤毛麟角。我知道有些项目他们会有很多的这些所谓的这些顾问，但我们这个团队是实打实在做一些事情，不是一个所谓挂名的，所以大家也可以从我们即将发布的一些演示方面去看到我们的一些实际的这个工作所以就是大家也在就是观赏完这个 AMA 完了以后很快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些不同的这个演示方面的这个成果哈。那接下来下一个问题是来自台湾03067啊他提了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是关于我们每一个人每一天都会做的事情，就是睡觉。那他的这个问题是非常有趣的，就是在这个咱们的 Matrix AI Level 里面，我们怎么样去研究、提升或者运用这些睡眠相关的这些数据，去提升整个人的这个精神面貌呢？那他的这个问题是非常有趣，也请就是陶总去跟就是大家去分享一下在这一方面我们 Matrix 的这个看法。好，陶总。对，这个我们其实就是包括我们在跟这个 Neural Matrix 讨论我们未来的一些情况的时候，其实睡眠是我们不断被提起的一个方向。对，因为这个第一个这个睡眠从全球来说的话，它的确会有非常广泛的需求。因为目前来看的话，全世界有太多的人有这个睡眠问题了。同时呢，就是我们在睡眠方面的确也是可以有一些马上可以去应用的一些成果的这种可以转化的一些成果。对，总体来说呢，其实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呢，他的睡眠其实都是分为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就是从这个清醒来进入这个睡眠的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呢，其实就是，我正式进入睡眠，但我还没有睡时的，我们叫思睡期吧。第三个阶段其实就是浅睡期，我已经这个睡熟了，但是还没有到最熟的那个程度。第四个阶段呢，其实就是我们常见的叫做这个快速眼球，就是我们那个时候眼球在快速的移动，对，那个时候就已经是深度睡眠的状态了。嗯嗯嗯对，其实呢，就是从目前来看的话，其实，大家其实也会用这个像苹果手机、安卓手机，它其实也会有一些这种关于睡眠监测的这样一些功能。其实大部分的睡眠监测只是去监测每个人他睡眠的时长大概是什么样的。那么具体4个时期的，在你睡眠中的分布是什么样的？你的深度睡眠就是高效睡眠又有多久？这个其实是一般的这种手机的 app 它是没有办法去应用的。对，所以呢，就是目前我们采集脑电波的这个芯片，其实大家可能有的人在一些就是我们之前发布的一些这个剧透图中，其实可以看到了，它其实是可以有效的在用户他睡眠的阶段去采集你的脑电波的。其实人在刚才我提到了有4个睡眠的周期，那么脑电波在4个睡眠周期中都会有特别独特的这个指征的。那么其实就是说，如果我们用户带上我们的这样一个采集芯片的这样一个套装的话，他去睡觉的话，那其实我们是可以比较准确的去看到他在睡眠中的整个大脑的一个运作的情况。同时呢，也可以判断出他4个阶段的情况都是什么样的，从而
可以给他的这个睡眠质量有一个比较准确的定性。那么有了这个之后呢，其实，我们是可以在睡眠前给用户一些专有的引导的。那比如说就是可以其实这个解决方案呢，其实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就是但是大体的解决方案是有一些，就比如常见的方案，一个是去听一些故事、听书，就是听人说话的这样一些的，还有一个常见的方式是听一些音乐，还有呢，就比如说是去听白噪音。但是对于到每一个人的情况来说，比如说我去听白噪音，那不同的人听白噪音的类型，管用的效果又是不一样的。包括去听音乐，有些人对于他来说听一些轻音乐效果会好一些。那当然有些特殊人，他去听一些节奏快些音乐，反而效果会好一些。包括乐器的种类，这个频率都是不一样的。对，所以呢，就是说，如果是做整套的这种睡眠的解决方案的话，其实是可以我们给用户在前期的这些，不同的这种助眠的这些工具，包括一些心理的引导方面，那么用户可以去对各种各样的方式去进行一些体验。那么在体验过程之后呢，再去采集自己睡眠的质量，那么大家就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真实的知道这个，我使用了哪些工具或者哪些方式对我的睡眠是有明显提升的，哪些大家都用的方式对我反而是没有用的。对，用这种方式去对大家的睡眠有一些这个，比较好的提升。包括我们也可以对用户他睡眠本身的一些数据的分析，来给他前期的这种，比如说我选用我睡眠前有些哪样的助眠的工具来进行一些推荐和引导。对，这个是我们未来可能去，这个话题我们讨论了很多次了，但是这个最终的产品呢，我们还没有讨论的很清楚。对，但是这个大概的如果去做的话，大概可能的方式是我刚才提到的这样一种情况，对。OK，就是这个针对这个问题，我们也有想过但是目前还没有到一个这个时间，就是我们决定要不要去做这个事情，因为我们有自己的这个 Matrix 3.0的这个东西在里面，我们需要去一步一步的这个实现。但是我们知道，就是全球也有这一方面的这个需求那也请大家去等一等，看看最后的这个发展。那我们也会把这个最终的这个结果就是告诉大家，但是我们也没有这个明确的一个时间表去做这个事情，因为我们的优先级还是在实现咱们3.0对。里面提及到的这个东西。好，OK，然后接下来的这个问题是来自Gitendra 91他一共有3个问题，麻烦陶总就是选一下，大家就是你这边需要回答他哪一个问题呢？好，我们就来回答第三个吧。第三个，OK，好的，那这第三个问题是这样的，就是也是跟咱们的 Avatar Intelligence 相关的，意思是说呢，就是咱们的 Avatar Intelligence 怎么运用就是脑波的这些数据EEG 的这些数据，去让整个的Avatar 让它更加真实，还有更加沉浸式的这个感觉那他的问题是这样，麻烦陶总。其实是这样的，就是呢，首先就 EEG 来说的话，包括我们现在使用我们自己的芯片来说的，大脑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生物电的化学过程，物理和化学过程，对。所以呢，我们目前其实我们看到我们的这个，比如说我们自己去做睡眠监测，或者是有一些这个精神上的一些状况，我们去做了一些这种EEG 的采集，包括使用，比如说我们自己的 Matrix 自己的这种脑波采集芯片。其实我们目前采集到的大多数的数据，其实我们目前，对于我们来说，目前的分析水平来说是没有意义的。对，所以呢，就是在目前这个阶段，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对于我们来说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如何在这庞杂很多的这个数据中，我们去进行分离，把用户他真正的一些有意义的数据给它分离出来。这个是我们目前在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比如说我们马上去演示的第一个这个 demo 其实就是关于注意力的。那注意力其实就是我们在 EEG 中，或者说我们自己脑波采集的数据中分离出来的一个我们已经很确认定的一个，关于大脑的一个
就是它的一个维度的一个特别的指征。对，那在未来呢，我们采用我们的基于我们人工智能的一些分析方式，我们希望会在这里中不断的去抽离一个一个又一个的维度。那么比如说包括我们的情绪表达，我们这种思维状态，就是我们的一些思维方式，我对各种各样发生的情况之后，我的大脑的真实反应是什么样的。那么其实就是跟我们在这个我举个例子，其实就是跟我们在这个电脑上我去创建一个人的3D 模型，其实非常像的。我们需要很多个维度，我们需要用户的注意力维度，他的这个情感维度，他的这个大脑兴奋状态，他大脑的这个比如说对于各种各样情况的一个应激反应，他的一个思维状态等等等等。就像我们去建模的时候，比如说我想去建一个人物的模型，我需要这个人的身高、体重，包括他每个维度的这个宽度，他的发色、他的瞳孔的颜色、皮肤的颜色、他的衣着等等，这些都是各种各样的维度组合在一起。我们可以在电脑中去创造出一个完美的人来。那么对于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 其实是一样的，就是首先呢，就是从脑波的这一层面来说的话，我们需要在用户的脑波中去把用户的大脑中的有利的数据一条一条分离出来之后，我们加入到我们的模型中，作为一个建模的模型中作为一个维度，我们在不断的去调整和训练这个模型，让这个模型呢，其实我们做的这个东西呢，并不是说，Avatar Intelligence 它的这个最大的功能，并不是让用户他可以更逼真、更身临其境的去体会虚拟世界，而是说我们希望在虚拟世界中去创造一个跟用户更加接近、嗯更加这个一致的这样一个，就是跟我们大脑更加一致的这样一个虚拟的自己。从嗯而用它来在我们在这个在 Web3里中，或者是在这个 Metaverse 中去帮我们处理更多的事情，比如说去处理更多的数据，对吧？当我嗯不在线的时候，它可以以我的思维方式去做各种各样的工作，这个是我们希望来实现的这样一个功能。嗯对，所以呢，就是我们目前在做的是，就是用人工智能的基于人工智能技术啊，不断的在我们脑波中取的数据中，一点一点把我们各种各样有益的，就是真正有价值的数据一条一条给它分离出来之后，再基于这些数据去创建我们的这个 Avatar 的这样一个模型。对，这是我嗯们在嗯，做的这样一个工作。对。那个作为一个avatar 来说，它起码有两个，一个是外在的整个的形象，刚才说了，就是他的面孔啊、身高啊、肥瘦啊这些数据，那这些都相对容易去建模或者去收集这个简单。那我们 avatar intelligence 它的重点是什么？就是让这个 avatar 赋予它这个一个灵魂，或者是把一个虚拟世界的 avatar 跟现实世界的人物去能够挂钩在一起，然后透过我们的这个 AI 去筛选一些有用的数据，然后去训练它这个 avatar，然后把这个 avatar 跟这个现实世界的人物里面更加的这个关联起来。所以一个是外在的这个整体的一个形象怎么去建模，那这个是这个不是一个什么太大创新的这个事情。那我们做的是把这个 avatar 赋予它的一些灵魂，或取它就是一些就是情绪啊，让它整个看起来就像这个提问的这位member 说，更加真实，更加沉浸。好，那这个也是我们这个奋斗的一个目标来的。好，OK，接下来我们换一换话题。那这个话题是关于这个咱们的 Morpheus。刚才我们一直谈的都是在脑神经方面、脑波方面的一些问题，还有我们的一些创新方面的这个事情。那接下来我们聊一聊就是 Morpheus 这一方面。那这个问题是来自 EB Magic，他的问题是ChatGPT 3它训练的成本是达到1亿美元的这个水平。那最近的一些大型语言这个模型的这些项目他们的这个训练的成本也大大降低下来，大概是1000万美元的这个水平。那意思是说，越来越近就是越来越多的项目随着这个时间的这个推移，他们的训练数据
是在训练的这个成本是会越来越低，那这个也是在情理当中。那他的问题是这样，就是咱们 Matrix 的这个团队有没有一些新的方式方法去降低训练的时间，还有就是关于就是对这个运算数据的这些的需求以及成本。简单来说，就是我们 Matrix 有没有灵丹妙妙，就是能够就是多快好省的去训练咱们的这个 Morpheus 那个陶总，麻烦你。对，其实呢，就是我们在最开始做 Movies 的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其实就考虑到这个关于训练成本方面的一些东西。当然，我们本身呢，我们的这个目标跟这个像 ChatGPT 就 OpenAI 他们，我们是两个不同的方向。他想其实在做一个是通用化的这种一个大语言模型，而我们其实想更多的是做为我们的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 去嗯，对，提供一个补充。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其实最开始我们的这个利益就是不一样的。不过在基于这个情况下，其实我们在设计的最开始模型中，我们也的确有一些特殊的考量，包括我们也设定了一些目标，比如说我们希望可以在一个A100的这样一个机器上就可以来完成单机推理，把它的这个所需资源给它降低。对，所以呢，基于这个呢，其实是 Steve 他们的团队，其实我们是做了一些有针对性的一些调整的。对，这个应该我们会有一篇文章专门来讲一下，就是关于 Morpheus 的一些技术特性，以及我们做了哪些相应的调整。其实这是。个大家可以等待一下，在里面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些特殊的一些原创性的工作吧。对，其实邓老师他已经写了一篇文章，只是我们选择时间去就是发布出来。那这个发布的这个时间会在我们老播的一些演示完了以后，我们会去做这个发布邓老师关于 Morpheus 方面的一些特点的这个文章出来。那到时候也会提及一下，就是我们接下来这个发展的这个计划。那这个发展的计划刚巧也是另外一位。叫 Jennifer 051的这个问题他的问题是这样，就是 Morpheus 接下来的这个发展大概会是怎么样子的？我们怎么能够持续性的去提升它的这个功能方面呢？那就是在陶总回答之前我想就是先有一个就是一个框框，那这个框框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Morpheus 它不是为了跟 ChatGPT 去竞争，而是为了实现我们自己的 Avatar Intelligence 作为一个其中的一个组成的部分，就是去开发我们这个 Morpheus。所以这个是我想要给大家设定的一个框框，在这个框框里面去讨论，也就是围绕就是 Morpheus 在我们 Avatar Intelligence 里面的这个功能或者是角色去做这个讨论。好，麻烦陶总。对，就是 Morpheus 未来的这个计划，其实我们可以分为两个部分。第一个是一个非常短期的目标，第二个是非常长期的目标。在这个 Morpheus 推出的第一个版本的时候，其实对于我们自己来说，也并不是一个这个完美的版本，就是我们也是先拿出来给大家做测试的第一个版本。呃相信有一些这个社区的成员已经参与过这个 Morpheus 的一些测验了，对他来说，大家应该也有一个比较直观的体验。所以我们下一阶段的目标呢，就是非常短期的，就是也是我们目前正在做的工作呢，就是我们在完成Morpheus 下一个版本的一个训练的工作。在这里面，我们对它的这个参数框架有一些调整，包括给它更多的这个语料去进行训练。其实核心目标是去提升它这个大语言模型中它更多的这个参数指标，让它变得更好用和更聪明。对，这个我们可能会在未来的，这个训练我们应该很快就会完成了。完成训练之后，我们自己还是要做一些测试和调整。那么之后可能在未来的1到2个月的时候，这个版本可能会就是再推广给大家去进行测试。那么在完成这个版本的这个训练之后，其实，对于就是目前我们就是想就是实现我们下一阶段的这个 Matrix 3.0的这个目标来说的话，
就是我们即将完成的这个版本的训练的这个 Morpheus，它基本上就已经足够来担任这个任务了。那么在未来的其实 Morpheus 它的这个计划其实也是分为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其实就是我们把 Morpheus 它下阶段的开发就开始定义为说，它去在跟用户的交互中去学习用户的说话以及思维方式，从而嗯作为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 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就是模型的一个组成部分。对，希望它可以去学习并模拟用户的这种思维。对，然后同时呢，在与用户的不断的沟通中，它其实自己也是相当于一个训练的过程。所以 Morpheus，在这个过程中，它其实也是在不断的采集用户的语料，来不断的去继续进化的。对，这个所以就是 Morpheus 它短期的目标和长期目标就是这样的。短期呢，我可能在未来1到2个月去推出一个我们 Morpheus 的一个，比较定稿的一个版本。那么在这个定稿并完成测试之后，我们就开始去基于 Morpheus 去开发这个让它去学习用户思维方式的这样的相应的这个接口和功能。对，这是 Morpheus 未来的一些比较主要的计划。嗯嗯嗯。OK，我们针对 Morpheus 在5月份的时候有做过了，就是面向社区的一个邀请的一个测试。那个时候，呃，好的意见有很多，那也有一些意见是关于我们怎么再去提升的。那我接下来就是我们还有就是刚才陶总说的，有就是1到2个月的时间，我们会有下一个版本去做一个基础。去为我们的长期目标去做这个测试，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定稿的这个问题。定稿的意思是说，大概的这个功能啊，或者是 UI，大概就是会是这样的一个这个样子。那也可能就是牵涉到一些参数，大概也就是这样，就是有一个基础的一个框架去为长期的目标去做。那当然，它不是说所有的东西都是固定的，那一直做下去的时候，我们有一些微调的这样的一个性质。好，那这个是针对Morpheus 的这个部分。那AMA 到现在差不多40分钟的时间还有一个问题是这样的，就是AIGC AI Generate Content 啊，是这个问题是来自 Hang On 5，它有两个问题，一个是就是 Matrix 怎么看待 AIGC 在不同行业的这个影响力？那另外来说就是针对就是 AIGC 的我们怎么处理在伦理方面，在确权方面的这个事情。那针对就是伦理还有确权方面，之前我们在 AMA 里面也有提及到这些的问题，所以我们不会在这个 AMA 里面再次去回答。反而我希望就是陶总就是分享一下这个 AIGC 在不同的行业，比如说市场推广，比如说这个新闻学，还有就是这个娱乐方面，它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影响或者冲击呢？就是我分享2个方面吧，一方面是其实目前的这个 AIGC 它，其实对于这个，像 marketing 或者是这个，entertainment 这些行业来说，它基本上可以全链条的覆盖了。它可以产生内容，它可以去对这内容进行这个像这个具体表现形式上的这种直接生成，比如说用内容去生成海报和生成这个 PowerPoint，这都是可以的。包括这个我可以去创造一些虚拟的这个人物，包括去使用虚拟的声音。然后，那基本上就是，这几个领域未来的话，随着 AIGC 的成熟的话，可能，我相信会出现一大堆的这种非常有价值的虚拟的 IP 吧。对，嗯我想说的更多的是我想分享的第二部分啊，就是，其实目前 AIGC 它处于一个非常火热的一个竞争状态，其实也是有很多人在做各种各样的事情。对，那么对于 AIGC 来说呢，就是，AIGC 它并不适合很多这种小企业去参与。对，因为如果我们想去创造一个怎么说，一个非常好的模型来说的话，它所需要的这个成本是非常高的。
对，所以呢，就是我们其实也是考虑到这一点，同时就是也是有很多这种所谓这种道德和法律的风险。其实我们目前在做的 AIGC 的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其实就是我们的 Intelligent Contract。对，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同时对于这个Web3也好啊，对于 Blockchain 也好啊，非常重要的一个有价值的一个 AIGC 的一个方向。对，我们是当然也是技术发展到这个阶段了，我们把我们当初想做的事情把它给补上。我们希望可以让用户用自然语言去生成这个智能合约，我们把它升级为叫做把它从 smart contract，我们希望可以给它升级成为 intelligent contract。那么这样其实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在这个 blockchain 里去使用这个，呃，就是智能合约。因为智能合约其实就是，区块链或者去中心化世界里的这样的一个合同吧。我们在现实社会生活中处处都会涉及到各种各样的用户协议或者合同。那么在虚拟世界中其实也是需要的。那么我们希望用这种方式让大家可以方便的去使用，而不是受制于我是不是有这种编程的功底。对，目前我们已经完成了一部分的内容的工作，可能在下个月初吧，我们可能会给用户第一个版本来测试。当然，我们目前的版本是可以去比较好的生成一些要求不那么复杂的合约。对，那么我们也会基于这个工作来继续的不断的去完善我们的一些呃这个产品。对，然后不断这个也在我们来也是我们一个长期的一个工作目标。对，这个嗯嗯是我对这个 AIGC 的一个看法和我们在做的一些工作。嗯嗯。OK，好的。刚才陶总也提到过，就是 Internet Contract 方面那在刚才我们已经聊了8个问题，那我顺带就是再问第9个问题，是带我们所有社区成员去问的，就是针对我们第一期的第一阶段这个我们可以交付的东西具体有哪些？那这个是大家都蛮期待的一个答复。那在较早的一个时间，我们已经发布了 Meta 的整个的这个演示视频，从这个项目的这个介绍，从这个科学家的这个角度去做，然后从另外一个角度就是矿工的这个角度，去把整个的这个流程透过视频的方式去跟大家去做了一个汇报。那这个视频已经在这个本月初的时候已经发布出去。好，OK。那除了 Meta 的这个演示视频以外，陶总，请问我们接下来针对第一期第一阶段，我们还有什么其他的这个交付的这个东西？麻烦跟这个咱们的社区去做一下这个分享哈。对，那我还接着刚才说吧，因为刚才我提到了这个 intelligent contract，intelligent contract 的这个第一个版本，基于这个比较简单的这种合约的生成，其实我们这边的基本的开发已经差不多了。这个第一个模型的就是开发已经差不多了，然后我们自己也是做了一些测试，像对比这个 ChatGPT 3.5还有4.0，其实我们在很多方面比他们还是有一些呃长处的。对，然后这个目前我们在做一些前端的工作，就是给用户，因为现在我们的这个整个可用都是通过接口去使用命令行来进行操作的。这个其实对于，因为我们的目标是希望不会编程的用户也能用嘛，嗯所以现在的目前的这个状态其实是跟我们的初衷还是有很大差异的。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做一些前端的一些完善的工作。对，然后希望可能在8月初的时候可以给大家来进行一些展示，希望大家也可以来进行一些测试，并对我们这一阶段的工作提出一些宝贵的建议吧。然后我们再根据第一阶段的情况来继续完善下面的工作。那么在3.0的部分呢，我们在第一阶段，其实我们对我们前期的一些开发计划是有些调整的。对，我们在把第一期的一个最主要的目标是调整成我们会希望做一个基于这个脑电的一个 DID 的一个解决方案。所以我们目前在这个第一阶段已经完成的，我们已经是实现了一种可以基于脑电和用户他自己加密方式的一种混合的这样一种认证方式。对，这个我们可以给用户进行一些这个相应的演示。
那么第二块呢，就是在用户的这个就是创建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 的这个模型的过程中，我们现在也在刚才我提到了，我们在用户的脑电数据中去不断的去分离抽取有用的这种有价值的这个数据。那么这一块儿呢，就是我们目前已经，我们目前马上可以就是比较准确的，我们是把注意力给抽离出来了。对，那么我们也会对注意力给用户进行一些相应的这种成果展示。那么下阶段呢，就是除了注意力之外，我们还会不断的去抽取其他维度的数据，然后把它们组合在一起来形成模型。那么作为这个相应的补充呢，其实就是 Morpheus。Morpheus 呢，我们在未来可能1到2个月会更新一个版本。那么这个版本大家测试之后比较稳定的情况下，我们就会来进行这个就是基于大语言模型对用户思维方式的这样学习训练的这样一些相关的开发。那么基于这个呢，再去成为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我之前也提到过，它将会是由可能最早的这个 Avatar Intelligence，它将会是由2个部分组成的，一部分是从用户脑电波中取出来的一些数据建模，另外一部分就是用户与这个大语言模型去不停的对话，以及可能对答方面采集到用户思维数据方面建模的一部分，然后再把这2个部分的模型进行一个整合，那么将会成为我们可能第一版本的这种Avatar Intelligence 的这样的一个解决和展示方案。对，那么我们在进行这个脑电波的这个采集过程中，其实我们也有一些其他的收获。对，就是我们发现我们基于脑电波的这套采集方案，同样可以去比如说对人体整个身体的这种肌电进行一个采集。那么这个东西其实还蛮有意思的。对，那么就是未来如果是我们，当然不仅是 Web3了，可能涉及到元宇宙中，除了我们把我们的思维带进去，那我们可能也可以用这种方式，在里面去建立一个跟我们在现实中的这个动作完全一致的这样一个虚拟的身体。或者说我们用我们的这自然的身体的反应，而不是通过像鼠标键盘啊，或者是像这个游戏机这个 controller 这种方式去操纵这个我们虚拟世界中的自己，而是让我们虚拟世界中的自己和我们在现实中有相同的这种运动表现。那么可能会大家在体验元宇宙中可能会有一些，更加这个真实的这样一种感受。对，就像嗯。像电影像《头号玩家》这种感觉。对，这是我们在做这个脑电研发中发现的一些有意思的一些新的一些可能可以扩展的方向吧。那么这块儿呢，也可以给大家做一些展示，那么大家也可以对于这边去展开你们的脑洞和想法，提出一些比如说真正有效的，我们觉得可行的一些方案，我们也会对他们进行研究，看看是不是我们把这些东西也可以加到我们未来这个3.0的计划当中。对，这就是我们可能在第一阶段，我们目前已经完成的一些工作和就是可以给大家看的一些东西。OK，谢谢陶总。我做一个小小的总结这个关于我们在第一期第一个阶段我们可以交付的东西，第一包括就是我们已经发布了这个 Meta 的这个整个的这个演示视频。那第二个来说，就是针对智慧合约方面我们有一个可以测试的这样的一个地方，给到大家输入一些简单的自然语言，去实现一些简单的这个智能合约的这个生成。那这个我们也会很快的去推出来。我说的很快是说，在这2-3个礼拜以内，我们就可以推出。那这是第一个方面。那第三个方面是针对脑波或者脑神经方面，我们会有不同的，大概有2到3个的这样的一个演示的这个视频推出给到大家。那第一个演示视频是关于就是注意力方面怎么去操控车子的。那第二个方面就是这个怎么用脑波去做 DID 的这个集成去实现这个东西。那这是第三个方面。那第四个方面就是 Morpheus 的这个提升这个版本。那我们在这个近期大概就是2到3个礼拜以内，我们就会陆续推出刚才我说的就是 Meta 已经推出了，第二个就是智慧合约，第三个就是针对脑波方面的这些2到3个的这个演示视频。那这些都已经是完成了的。所以我们的整个项目是很复杂，但是我们也一步一步的实现
这些小的这个阶段目标，是实打实的把它做出来，而且这些都是一个非常丰盛的一个交付的一个东西，所以咱们的这个社区不需要担心我们的情况是怎么样子，就是西方谚语里面有一个叫做 better late than never。那我们虽然有一点点的这个延迟，其实我们在5月份的 AMA 里面其实也提到过，大概会在6、7月份的时候会去推出这些东西。那我们接下来就会把这些东西一步一步的推出来。那这个一个礼拜接着一个礼拜，给大家不同的这个展现，所以大家期待。OK， 那也谢谢这个咱们整个的开发团队，包括咱们的这个伙伴 NeuralMatrix， 还有咱们自己内部的这些人员，就是一直在辛苦的，就是根据我们自己的这个目标，还有就是这个进度去实现这些小的目标。好，那谢谢我带整个社区去谢谢咱们整个团队，还有咱们的 partner，也谢谢陶总的这个带领。那今天的这个AMA 就到这里。那到这里之前，我想要请陶总选一下，在这一次的 AMA 里面有哪一条是最有启发性的？好，我想一想啊，这个 Part One 这个关于睡眠的这个吧。OK，跟我想的一样。OK，好，恭喜你，庞文。OK，也谢谢陶总给到咱们就是很清楚的这个分析，关于咱们这个进度，还有一些比较深入的这个分享。OK，那这次的 AMA 就到这里，谢谢陶总，谢谢整个团队，也谢谢咱们 Matrician 的这个支持，还有就是观看这个视频。OK，那咱们8月份 AMA 的时候再见。OK，拜拜。好，拜拜。